有多少车主啊，一辈子也没有做过刹车保养？你的车子是否有这样的刹车异响？分享一个省钱来又不用拆卸的方法，只要把它对准刹车喷一喷，就能溶解清除上面的粉尘、油污等杂质，有效避免对刹车盘造成伤害或者划痕，提高刹车脚感。有需要的抓紧用起来。听到没有？一踩刹车就吱吱响，就这问题。刹车时长油昂杠响的，是不是太久没保养和刹车了？只要把它对准刹车喷一喷，就能溶解清除上面的粉尘、油污等杂质，有效避免对刹车盘造成伤害和划痕，降低刹车噪音，提高刹车脚感，还能提升您的驾驶体验。经常开车的老板们，车里应该常备1、2罐。刹车盘异响是不是挺烦的？你比如说灰尘多、生涩、打色，或者长时间不骑车，刹车盘生锈了，甚至说不小心沾上油污、机油之类的。喷之前先摇一摇，小缝隙里精准清洗，清洗完等它自然晾干就行了。我最近几次清洗机油滤网也是用的这玩意儿，搞定又可以爽一段时间了。